看方式的比较，我们看水稻和玉米不一样哦，水稻是 C3，玉米是 C4，你看要记住例子，所以 A 不同，一个 C3，一个 C4。好，B 选项，景天歌植物跟石炭植物固定时间不同，是的，所以 B 是答案。景天歌植物实验固碳的时间是晚上，夜晚固定二氧化碳，因为晚上才能开气孔。但 C 是植物呢，是在白天打开气孔，就清晨跟黄昏，所以他们的时间不一样。B 是答案的。C 选项呢，试探植物将二氧化碳先固定于叶肉细胞里。叶肉细胞负责固定成四碳酸，是叶肉，而无角度鞘细胞才行卡尔文循环，所以这题 C 是错的。好，凤梨呢就是 CAN 植物，它是在白天将二氧化碳，凤梨在白天，好，错在白天，因为 CAN 植物是晚上，夜晚固定二氧化碳成四碳酸，并且这个四碳酸储存在异胞当中，好，就是苹果酸或草烯乙酸，所以这题的猪是错在CAN 植物是晚上打开气孔固定成四碳酸，是白天，清晨跟黄昏是白天，只有 CAN 是晚上打开气孔， C3 跟 C4 都是白天的时候打开气孔，但是 C3 植物跟 C4 植物在中午的时候气孔就要关了，因为太热太干了，所以都只能清晨黄昏打开气孔， C3 跟 C4 都是如此，而清晨跟黄昏属于白天，不是夜晚，不是，它是白天，所谓的固碳是把二氧化碳变成四碳酸，那是白天发生的，清晨跟黄昏，好，所以是白天 C4 植物依然在白天固定二氧化碳成四碳酸，清晨跟黄昏是白天 O。 好的，这是第七题。